上痰不咳嗽怎么回事儿？是要治肺吗？张仲景这样说。我今天给大家说一个特殊情况，不知道大家见过没有？有好多病患说我总上痰，你仔细问他又不咳嗽。我到处找中医看，都是给我宣肺解表、止咳化痰，这个治法对不对？我今天给大家说说，总上痰，他又没有咳嗽的事儿，那这个痰不是从肺里上来的，那是咽喉以上的这种痰，医生张仲景叫做肺痿突涎沫，就是咽喉和口腔以上上来的口水。仲景在《金匮要略》里边说到，肺痿突涎沫，其因不咳嗽，也不口干，自汗出，小便所，用甘草干姜汤。他说这个病根是因为中焦虚不能治下焦，所以下焦出一些事儿。另外，药王十四邈又说，这肺痿这个病似咳非咳，你看着吭哧的咳嗽，也不真是咳嗽，这一些都是肺痿突涎沫。要简单说这个突涎沫就好解了，又加了个肺痿，大家就迷茫。告诉大家，这个意思就是咽喉以上上的痰，你又不咳嗽，肺里没啥事儿，这是肺痿突涎沫这个病。你见在30年以前，那随地便吐口水、吐痰的朋友，有的不咳嗽，这就是肺痿突涎沫。后边医生和孙思邈也说，这种肺痿突涎沫的事儿，吐的清晰，口水好上的，或者你看作上一点黏一点的痰，这都是吐痰，叫寒痰，它的根源也是肺中寒生的痰。治疗你按肺寒去治，医生张仲景说，甘草干姜汤主治，两味中药。上午看一个女同志，她就是总上痰，仔细问她就不咳嗽，有没有心慌胸闷的症状，胃肠也挺好，但是手脚热，口干喝水变多，看她上的口水稀量大，是寒痰，是肺中寒，但是她也有气虚虚热的，口干喝水多，手足烦热，你要用干姜甘草汤可就错了。那这种问题怎么解？我给肺痿分的有寒性肺痿，有热性肺痿，治法不一样。仲景的《伤寒杂病论》里边都有说到。我跟你说的这个知识你能学到知识吗？我们再见。